南台灣這幾日落大雨，你看這屏東的木瓜、苦瓜，哇，真慘哦！來看行政院長杜英泰啊，來屏東看這個災情。屏東縣長周春美伊就講啊，拜託的啊，含這個勘災的經費啊，唔好刣啊，咱這個縣民應該做中央行政院的後盾啊。當日大出的苦瓜，雨大雨真掃落地，嚴重受災。行政院長杜英泰前往屏東勘災，宣布提關補助金。無論是淹水的補償，或是農損的損失，我們盡快的來核算、核清楚之後，能夠來加快的補助。施工杜英泰的身軀邊，就是屏東縣國民黨立委蘇清泉。屏東縣長周春美當場抗議在野黨預算撒咧烏白台。連一個會勘的經費也在刪，是在幹什麼？李煥宜吼，真正莫個烏白台以上啊啦，莫甲國家把咱農民創到遮辛苦啦。屏東災區甲地方攏向中央化會，希望一當協調，互災區量災復原。雨大雨當成為高雄，災情更寬慘重。我們還是要站在這個整體的這個治水的這個考量呢，來快速的來改善在阿公電梯上游土庫排水流域的這個積淹水的這個問題。針對前濟所在嚴重積淹水，高雄市長陳其邁陪總統視察公山土庫甲永安北高的排水治理計劃。高雄市府強調，要向經濟部爭取經費，全面強化治水的工程。每一次颱風來。一定不放棄機會，在罵這些治水預算到底用到哪裡去的這些朋友，這些數字，請你們多多參考，支持政府在北中南東任何有需要的地方，我們持續來治水。總統羅清德下晡時預計前往台南的昆山科技大學，關心道路淹水的問題，中央典現執行令，幫助南部重建加強。